新德市立图书馆目前正在进行整修的工程，为着要让民众在这段期间买当借册来看，文化局也特别加强自动图书馆的服务。内面上侪会当放350本册，民众只好拣好家己要借的册，感应证件了后，搁再输入编号，轻轻松松就听好借册甲行册啊。选好想要借的册，甲号码起了，免偌久的时间，连面就会使摕到家己要借的册。这台自动图书馆内底，唔但有300万本册会使借，而且操作真简单，一个人一摆上侪会使借4本册。可以想要借书的时候，就是在一些图书馆进行休息的时候，还是可以来借一个这样子。对，就是比较方便。那疫情期间，所以就是比较避免去人多的地方，那这样子自己借阅也比较方便，也比较安全。这样是民众的一些借还书的情形，然后我们会固定就是常态时间一段时间会换新的书目的部分哦，那也会趁这个机会观察说民众喜爱的一些书籍的取向的内容，那我们再做一些滚动式的一些调整。除了有实体的册会使借，新德市更有设在地的点，提供电子册服务，民众透过手机啊、平板电脑。会使在线顶看超过1万本免钱的册。市民朋友也可以凭着行动载具啊、平板电脑等等就可以去下载观看超过2000本杂志，还有1万本书籍的部分这个部分也欢迎市民朋友可以多加来利用。根据国家图书馆统计，连续2年，新德市是6都以外民众借册数量的冠军。目前新德市有2台创新自动图书馆，未来打算会有第3台，让民众借册更加方便。记者刘君和新德报道。